建议。我们第三局机械狼通灵师马上开始啊！来，各位玩家，请确认自己的身份底牌。机械狼通灵师。我天天打你是吧？五、四、三，是吧？你还是吧？二、一，天黑请闭眼。天黑请闭眼。好，注意听信祷告指令。通灵师请举手示意。通灵师请放手。守卫请睁眼。积雪的剑你要守护的玩家。窗外人群匆匆路过，你在哪呢？守卫确认请闭眼。三张狼人请睁眼。狼人请换同伴，商量战术，决定击杀目标。使用不要紧给出手吗？谢狼确认请闭眼。通灵师请睁眼。你选择查验的目标。通灵师确认请闭眼。各位玩家请整理表情。三、二、一，天亮了，现在是上井环节，上井玩家请亮起眼前红灯。本节期上井玩家一号、二号、三号、四号、六号、九号、十号、十一号、十二号，共有三名玩家在井下，五号、七号和八号。随即由十号玩家开始发言，十一号玩家做好发言准备。嗯，没什么，就上井找通灵师了，然后不操作了，真不操作了，以后好吧，然后别的就没啥了，我过了。十一号玩家请发言。谢谢李糖糖的投石，谢谢小夏的投石，还有谢谢小鹏的投石。嗯，我也是上井来找那个通灵师的，然后十没听出来，可能给个 X 吧，没有觉得他一定是好人或者是狼人。然后九号玩家不要跳，九号玩家跳了不信啊，因为九号玩家是本来没想上井，扫了一圈想了半天，最后按的上井灯。
所以我不觉得一个预言家一个通灵师会，你肯定要上井，你是底牌决定的嘛，所以说九不要跳，九跳了肯定不信，然后别的没有了，也的确没敏人啊，没敏人，然后就听听后这位通灵师的发言吧，好吧，我也不打什么前刚后放了，我到时候会退手的，过了。十二号家请发言。谢谢 Lucas， 谢谢江江，谢谢王宝宝单独宣传全球社交院校群。三号香菜，谢谢悲喜自度，我来了啊，我想在跑车里，想要一辆法拉利。我昨天晚上没有验你，我验了一号，是一个平民。为什么要验一？心路历程我说一下。他出去跟我说，你为什么要警上打一下我？我说我打错了。他说你以后不要打错我了。然后他说，那为什么他又不喜欢第一个发言，你知道吧？然后我就验下一，验一是个平民。然后呢，你们找预言家的方法不是跳预言家吗？不是就能找到你们不跳了吗？我先说一下，我井归流想验，哎，井下就七八吗？不是还有一个吗？哎呀，五七八那不能验了，那我验谁呢？那我怎么验啊？那五七八都有站边能力的。我说一下，我这样我就验一下七号。为什么要验七号？因为他脱衣服，他脱衣服了，因为他是一个很怕冷的人，你知道吧？入夜的时候他脱衣服，天亮的时候把衣服穿起来了。这我没人验了呀，那我验谁呢？他投给我，并且跳身份，没有人拍他之后，我就不验他了。然后他认平民的话，我更要验他了，是吧？因为我这是，哎，你说我九十也没有什么好验的，十十一也没有什么好验的。万一验后面都有可能是，因为按照我们京城大师赛的惯例，都不行的。那后面说一下，我验的金水我能不能保？这板子更不能保了呀，因为有机械了。我验的一是平民能不能保？你们后面跟我说一下。我今天满足你的两个要求，不会打错你和让你墨子位发言了。我希望这波你能接住，好吧？我是通灵师，今天验了一，是个平民。哎，但是如果我身份发错了，你千万给我面子，你要反水啊！你不要身份发错了，你在那边骗我，因为我心理素质本来就很差，万一我身份发错了，然后你又骗我，我就会被骗倒。别的没有什么了，嗯。我警徽流真的验一个七，好吧，因为如果我验八和验五对他们不尊重了，对吧？感觉好像，因为我觉得七不一定能够站对边，但五八的话我觉得应该是可以站对边的。牛肉赶紧笑一下，刚才你听我发言听对了呀。这样吧，如果井下我听出你是好人，我再用我另外一套连招再教一下你，好吧？别的没有什么了，过了。一号家请发言。我是出去问十二号，我说你为什么非要电我一下呢？大家又知道我是好人呀，全场那他发言之前又没有人说我是狼，对吧？然后那个他就说一是狼，点的狼坑是第一天点的是一四五六七，我说你为什么知道我是好人就要电一下我？然后反正我是平民啊，你前面是不是有两个人发过言了呀？你是不是可以验两发过言的人呀？后边有悍跳，验七干啥呀？因为七可能站错边，这什么呀？行行，反正我是平民，他是通灵师就是通灵师吧啊，我就先把身份认一下。反正我是平民，也不是机械平民啊。如果你是通灵师的话，如果你听听对跳呗，后面还不一定，对吧？就这样吧，反正我是平民，我过了。二号家请发言。嗯，谢谢卢卡斯，谢谢菲菲小兔，谢谢九大爹妈团的投石。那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好吧？就只能听听后面那个嘛，对吧？十二状态很像，说实话真的很像，有一点当初我们五六年前大师赛时候那个劲儿了，状态很像，好吧？我个人内心深处是倾向于站边你的十二号玩家，好吧？然后上一把我看到八号玩家一个人在底下，我吓死了，我第一天盲手的吧，我说别法官就是发完一圈也说发单死，把我吓死了，你知道吧？谢谢狼队第一天没手杀吧，好吧，哎，然后没什么了，我觉得十二号，但是主要是我入夜前说了一句你是狼，你知道吗？说了一句你是狼，你是真不抓狼吗？怎么手气这么好呢？就是你来大师赛有没有抓过狼啊？没抓过，那你如果你真的没抓过，你要检讨一下自己了，为什么抓不到？
是不是狼人发言太差了，对吧？要检讨一下自己，好吧？啊，其他没什么啊。我现在我觉得十二挺像的，好吧？如果后面不是特别惊天动地的话，我站边十二过了。二行家嘴大收到了飞飞小兔投来的大团圆留言，说新的一年新的开始，迎着阳光一路向前，感谢飞飞小兔，谢谢飞姐。同时嘴大收到了嘴大爹妈团送来的大团圆留言，说龙年猛猛冲，快乐游戏，开心生活，身体棒棒，越来越好，感谢嘴大爹妈团。三行家请发言。首先感谢鱼鱼的投食，然后我觉得我听十号，我不知道听的对不对，我听十二玩家顶上发言应该是挂身份的一张牌，不知道是狼还是，但是我觉得你顶上发言比较简短，有点挂身份，一个上顶来找预言家的。然后十一号玩家顶上我觉得是一张 X 偏下的牌，因为他顶上有一句很做身份的点在于对话九，他说九号玩家反正你不能跳，因为九号玩家你是上顶的时候在所有人都上顶了他才上顶，他只要上顶了就可以啊，如果他第一个摁上顶键的话就可能会接到凌空抽射嘛，所以他慢上顶我觉得也没啥太大的问题。但是我觉得总觉得十一号玩家在对话九那波的时候有点做身份的嫌疑，我不知道十一号玩家是不是狼。他说你看这波那如果十一是好人，其实九跳了就等于九号玩家单独交十一站边，所以十一号玩家拿这个句话说出来之后其实是把自己身份做高了，所以我觉得十一号玩家在警上的听感是 X 偏下。十二号玩家的警徽流没有打到前这位，我认为十就是十跟十一里面我觉得可能不太像预言家。然后十二号玩家发言其实有后半段有一段话是认狼，他说一号玩家如果我身份发错了你别骗我，觉得预言我觉得通灵师怎么会说出来这种话，他说一号玩家如果我身份发错了你直接告诉我怎么样，我觉得这句话属于认狼发言。曾经我跟十二做狼队友的时候，他在十二这个位置是给二号玩家就现在的十一也发过一张这样的金水，然后这个位置起来也是如此做的说过此类的话，所以我觉得十二警上不是特别像预言家，但我觉得一号玩家像好人，且我觉得十二对话一我觉得不像是认识的，所以我觉得一号玩家是好人，然后二号玩家我也没太听出来，我觉得应该也 X 偏上吧，所以对前置位的定义是十号玩家身份十一 X 偏下，十二不像预言家，一是好人，二号玩家也挺阳光的，然后就这样过了。四号玩家请发言。谢谢阿莫，谢谢卢卡斯，谢谢卢卡斯和秋小秋秋的投石。十二号玩家，我觉得40%是预言家，60%以上是喜之狼吧。发的什么嘻嘻哈，每一次发的那种警徽流一搓手三六什么蹦蹦，没几次是预言家的，我觉得好吗？我是觉得我定虽然说没有很准吧，但是三分之二是对的。再说了，你看你验，你说你要验妻，他穿衣服，他有没有可能是女巫啊？女巫也可以穿衣服的呀，怕有声音啊。啊，一定得是狼的。那十二号玩家是不是也有可能是防守？但是基于我觉得你有可能是喜之狼，最后一句这么开心，你上把是真的吧？这答案你上把是真的，你也没那么开心的呀。他蛮苦恼的，看上去这把开心成这样，面包都一号玩家发言的时候面包刚开始吃，到我这发言面包已经吃完了，有这么开心？什么东西这么开心？我不相信。通灵师你一般都是拿到牌说什么看到一是好人要牌要往上飞的呀，这句话呢牌那不飞了，一是好人你开始哄他了，就这点上面我就觉得你不是很像，好吧。其他的那个投石卸完了，我是好人啊。然后前置二号玩家说他觉得十二还行的，然后一是独立的嘛，因为如果十二号玩家是悍跳的话他肯定是想要来骗一号玩家的票，不太会给同伴发的，我个人是这样觉得。然后三号玩家点评的前置还行好吗，跟前两把还是比较一样的啊，我觉得发言还行，我其他的没有，当然也要看边啊。如果十二号玩家是通灵的话，那三号玩家警上打十二，那三号玩家就进我的位置好吗，过了。六号玩家请发言。我原来二是个平民啊，然后我感觉赢不太了，那井上我平民不是哥们儿就已经站那个去了吗？然后我说你机械平民，我本来想说一号牙有没有可能是十二的同伴，不一定得夜里见面不见面嘛，也可能存在小狼给大狼发到了金水，那小狼其实自己只要比如说是双狼或者其他身份，只要不是平民也能知道自己的团队在哪里嘛。那我想井上就直接站边十二了，我感觉就不太好赢了，而且这个人那么高兴，有什么值得高兴的？我上盘也没那么高兴啊，我看到六号七号人在我同伴，我也没像你那么高兴啊，我感觉你高兴的就感觉让我觉得有点凉，路也得走到一半了，然后我会验一下一号人家，然后我没觉得三号人你一定是好人啊，首先你不站边十二嘛，你不
就为我推水了，就我说你不一定是好人，你占我便宜，我就搞得有点不太好意思说你了，因为我要业义，你说一是好人，我业义，你占我便宜，就搞得这些地方，那三碗钱，反正这个退水行为，我觉得可能还凑合，拉回来一些。我说这两点，第一呢，你不占边十二，我没有很能认得下你说的一号牙那个好人理由，所谓不见面，因为这是大小狼不见面的板子，对吧？他可能奔着一号牙去骗，但一号牙恰好是个机械狼，是存在这种可能性的嘛？你没有聊到这些，就你的视角，也可能你玩这个板子玩的比较少。第二点是你说十一号牙那个点，首先我自己没有定义说十一号牙一定是好人或者是个狼，但我觉得你打他打的稍微有点牵强。我仔细听了他的发言，他说的是九号玩家是最后上警，且是观察了一圈，是观察。那你没有听到观察这个字儿。如果他真的最后上警，可以像你说的一样，比如说他怕被搏杀到，晚一点上警 ，OK 的。但观察到很像哪个通灵师会观察一下上不上警，因为别人多少人在井下井上跟他没关系，因为他必须得上警，这个道理能懂吧？所以他说九号玩家跳不起来，我觉得是 OK 的。人家可以是狼发出这个眼，观察到这个点，也可以是个好人。所以你说 X 偏下那个点呢，我是不太认可。这是为什么？你虽然不站边十二号玩家，我说没有保你一定是好人，但我肯定不会说你是狼啊，我只说没有保你一定是好人。然后四号玩家给了十二号玩家一个四六开嘛，我想看看井下，你听我的发言是怎么去给的？因为你没有好像没说死，因为你还说出十二号玩家如果是那个通灵师，三号玩家怎么进坑什么这样那这样那的，你也没给的很死。然后二号玩家，我无限保留你机械平民的可能性啊。啊，无限保留，只能这么说。然后就验一张一，验一张八吧，武器看上票。然后后桌位的九号玩家就听一下发言，十号玩家前桌位基本上等于划过，我也不太想点名十号玩家究竟是啥身份，也点名不了，好吧，过了。九号玩家去发言，身份发报了，哥，你不是你给你发的平民，什么意思啊？我是铁好人了啊！如果你是通灵师的话，你水你得退一下，信息得分享，机械平民你也把水退一下嘛！哎，让不让别人玩游戏嘛？真服了，啥意思？你确定十二是吧？确定十二是你刚的呀？你别退，为啥还退呢？你，哎呀，你不管是不是，你先把身份得扔了，那对吧？对比六十二，发现我觉得六号比较像吧？可以，很不错，很不错。尤其是对话哦，我绝对对了，钢铁战边六号，好吧，钢铁战边六号就跟那个捂嘴笑就是认狼一样，知道吧？余光肯定这把是肯定对了，好吧，我站到你鞋底子里面，好吧，肯定对了呀，这就那捂嘴笑肯定就认狼呀，想都不用想呀，我这肯定的，这是肯定的，我一站对了边，他就开始站，哎，心态一下，然后平常的我，之前的我是，哎呀，直接拉链站到你那儿了，但是今天不会，我觉得六号点评三啊，还有点评那个外置位的十一，那个点评，尤其是点评三那点说十一，我觉得蛮好的。其实十一说我那个上你弄做什么的，我没觉得你是狼人啊，的确是，我不是通灵师，我跳什么跳啊？但是你对我的那个观察。我是的确是我环视了一圈，我最后上警的，你说的没错，所以我能融入到十一的内心世界，然后我觉得十一偏好吧，然后六十二我觉得六比较像啊，六比较像，我觉得六号二号 K 六号可以说二号是暂时还没分清楚边的可能的平民，因为他大概率可能是平民，小概率是机械平民嘛。但是他用词前面比较死，就是说你是机械平民，后面比较保守一点，他说无限保留你是机械平民的可能性，我觉得这东西还说得过去啊。所以我觉得六号发言是优于十二号的，然后十二号不是叫验期吗？我跟你说实话，为啥不想沾边你？有什么开心的？上把保错十一。不是啊，上把都输了，你这把是啥牌这么开心？你是通灵师验出一是平民，很开心，因为你是上井的时候我就看到你在笑，盔一摘我看的第一个就是你就是在笑的，为何开心？请问一下您了，好吧，好，我给你先封死一个点，你不能说是因为一号没有第一个发言所以你开心，然后这条路封死，好吧，等会儿你说一下哈。然后我井上软沾边六号，我是好人，要过了。九号玩家荣耀收到了这个冬天有辣棒投来的鲜花，留言说为了你我变成狼人模样，为了你染上疯狂，为了你穿上厚厚的伪装，为了你换了心肠，我们还能不能再见面？我在佛前苦苦求了几千年，佛说快来听荣耀的新歌这个冬天啊，感谢这个冬天有辣棒送给荣耀的鲜花，谢谢。
井上发言结束，退水自爆环节，五、四、三、二、一，揉到井上玩家六号、十二号，请井上玩家做好投票准备，三、二、一，请投票。五号、八号投票给六号，七号玩家七票，六号玩家两票当选警长，其他玩家尽量蓝灯。昨夜、平安夜，警长决定警左或警右发言，七号玩家请发言。谢谢那个闻香识女人，然后车车秋小秋秋，这个 Lucas EL， Just the Bug， 然后狐狸不吃虾菇饭团，酋长大人，娜娜。牛西君君噗噗飞流吃鲜瓜一亿的投石，然后我没投票，我确实没分清，也确实这边也不太好站，因为我也不知道谁是，确实我也不知道谁是，六号的问题是他验了二，因为二号本身就站不对边，他那前期跟十二号站边，为什么一定要盘他是机械平民什么这些东西啊？这不太像。然后十二号不站十二的原因，确实就是三号所说的那个，你如果是通行师，你验了一号底牌为平民，你怎么可能发错呢？除非你验了他是什么身份，你就故意给他发平民，然后他还能跟你配合。而且天一亮的时候，你这个是什么？我以为你又是机械女巫呢，要不然就是什么？不，这是什么意思？我也没懂。我感觉你这盘就赢了，而且当你跳通灵师的那个时候，我认为你有可能验到了什么外置位比较厉害的身份，比如什么守卫女巫猎人，你验了一号平民能让你这么高兴，所以你认为一号玩家是平民就能让你这把赢了，好像也没有那么奇幻，所以我不太知道这边该怎么着。确实这个三号玩家说的没有问题，我自己也感觉你验了一个人的身份，你怎么能发不对呢？就是撑死这个人，你比如你一号底牌为平民，你晚上就是验的是平民，你自己怎么可能发错呢？你又不是脑子有问题，你验了平民他就一定是平民，然后你的发言只能说他底牌有可能是机械平民，对吧？那也不是你发错，那是他的身份问题，对吧？这个是，所以我不太理解，我也不知道边是什么。我第一个发言就谢谢大家投石，我就过了。八号的请发言。七号玩家不知道别人，那我肯定也得再更新一下。我主要是想看十二号玩家的第二套军体拳，你打一打吧。你不是有第二套技能？没有啊，你们井下就正常发言就行了，不重要。再更新一下六十二吧。井上觉得六还行啊，他那个位置给二发完平民，因为二井上是偏向于站边十二号的嘛。然后，而且井上点了三，对六可能最后稍微有点不满，是一八的警徽流稍微有一点点吧。一八好像不太得劲儿，那其他的都还行吧，前面聊的都还不错。十二确实有点太高兴了，拿通灵师有那么高兴吗？有啥好高兴的？你拿通灵师不是每次都狼队强的离谱吗？然后验了一是平民起来这个当然这些是一些状态上的东西啊。十二独立发言倒还可以，听听六十二的发言吧。五号玩家井下票型跟我一致，听听吧。七号玩家不交战边，有点问题，我觉得七有点问题。别的也没啥了呀，你就听完六十二独立发言投票呗。哎，不需要用第二套晶体拳，你就当我不存在吧。你聊聊聊聊聊别的，找找狼啊。六号玩家也是，听听六号玩家点的狼坑啊，过了。九号，你请发言。感谢这个冬天舍不得把心喂狗，感谢这个冬天荣耀一定会高配，感谢这个冬天有一件心事想说给你听，感谢这个冬天想让你的未来有点甜，感谢这个冬天猫猫一直在你身边，感谢这个冬天小饼干组队偷大福，这个投的投石啊。在更新十二跟六的发言之前，我还是保持井上的判断，站边六号，咋不笑了？还是站边六号啊，然后更新一下六号跟十二的发言啊。八号的发言还行吧，没觉得你特别想狼。还是依旧站边六啊，因为我这高智慧发言也没办法分享别的更新什么东西。七号说他不知道，八号说他更新一下，那我说我站边六，然后今天跟六投票，软站六啊，我过了。十号你的新发言。这么简短吗？
可能会觉得十二号像一点吧，因为他可能上一把啊，上一把他也没赢。因为我个人觉得不能通过开不开心这个东西去定义通灵师，而且其实你们要这么说的话，那我分享一下六号玩家在前缀发言那个位置，他一直在观察所有人的反应，包括每个人发言的时候，他脑在琢磨。那在我的视角里，他也很有可能像一张狼人牌在往外这边去定身份、去发身份，对吧？所以状态这个东西，我觉得不能作为评判的标准。其次是井下上票给八号玩家的六号玩，上票给六号玩家的八号玩家，你这轮聊的点，你聊了十二号，你觉得他发言不错，然后你也觉得六号玩家的警徽流一八有问题，但是你这个票还是上给六号玩家的。而且你这一轮你说了，在你没有更新之前，你其实你是摇摆不定的，你是觉得六十二的发言你需要进行二轮更新拆解的，但是你打了七号玩家。如果说你不占边十二的话，那可以七号玩家底牌是狼，但是你这轮你明确说的是可能需要再更新一下，但你还是觉得七号玩家不是很好。七号玩家这一轮井下发言也没有什么太多的工作量，所以我可能会觉得没更新之前吧，我可能会觉得十二像一点，因为你们可能觉得十二的很开心，但是我也注意到六号玩家当时在听外这位发言的时候比较在琢磨，好吧，在琢磨。且九号玩家井上的发言我觉得有点太单边了，就是单纯的因为十二的一个状态这个东西井下又降下去了，所以我会觉得十二号像一点嘛。然后确实首先我没有觉得一号玩家底牌，首先我觉得一十二构成小狼牌，如果一号玩家是狼的话，一也只能构成那个机械平民，但是你的第一警流是说验一，我觉得一十二两张狼，我觉得十二号不会去给一号玩家发给他小狼队友发一张平民牌，这样没有收益的，所以我不知道验一最多验出来是个平民，我觉得很难验出来是一张狼人牌，除非他是学了机械双刀啊，就十二给一，他的那个明准了一号玩家一定是他的大哥，然后给他发的平民，所以我会觉得不是很像吧。再听一下十二号这轮的发言，然后目前为止的话可能觉得十二偏是吧，我觉得八号玩家井下上票给六的理由我觉得构不成他能上票的理由，逻辑流玩家可能更多会阐述一些逻辑相关的一些内容，好吧？而且所以八号玩家井上他开口式发言觉得不知道十二号玩家这一把在高兴什么，我觉得这是偏离逻辑性的一些发言内容，所以我会觉得八上票给六号玩家这个票不是很干净，然后别的就没啥了。目前为止，那如果觉得十二不是，那就是五六号五六八嘛，别的没了，我过了。觉得十二是的话，就是五六八嘛，我过了。十一号玩家请发言。我先说结论吧，在二次更新发言之前，我可能会偏占六多一些。我没觉得十的发言百分百是狼人啊，但是我能理解你说的那个六验一的那个点。六验一的意思是，如果验出来一底牌是什么女巫、猎人、守卫，或者就只要不是平民，那一就有可能是那个不见面的大狼。那如果验出来一底牌是个平民，那一要么就是个真平民。如果他是个机械平民，他不一定能分得清哪边是真的他的边啊，他的队友。所以我觉得你打六的那个点不太成立啊。然后我先说一下为什么我可能六和十二更占六多一些吧。的确是受到一些状态的影响，我不觉得十二号玩家验出来一是金水为什么会这么开心。第一把一号玩家拿个预言家验出来我是个金水，你作为一个猎人牌，你的发言是我觉得跟他们俩同边 GG 了，然后你甚至要站边对跳，所以我没有觉得你那个你是个预言家验出来个一的金水，你那个发言，而且你最后的确说了一句，你说一号玩家如果身份发爆了什么什么之类的，我觉得如果你真的是预言家，你这发言就是不想让一站对边，如果一真的底牌是个平民的话，你这发言就是不想让一站对边。虽然一号玩家是长南老师的 CP， 你也不用这么对人家。我觉得金宇真的，你好好发言，你是预言家，好好发言。然后，这是反正就是我觉得你不像的点，的确是根据一些这个相关吧。然后我井上听出来，我觉得三像狼啊，跟三打不打我没关系。三号玩家我跟他拿过几次做狼同伴，然后三号玩家也拿过几次狼，我听了一下，三号拿狼很喜欢压榨外置位的身份。三号玩家井上空点了十号玩家，我觉得你挂身份，我觉得三在向十要身份，也是基于此，所以十井下虽然要站边十二，我没有觉得十一定是狼人牌，并且十二和六的发言我是的确要再更新，因为井上我的确是通过状态会觉得十二更不那么像一些。然后我觉得三独立是狼的情况下两种可能嘛，如果六是预言家，六刚好空点了三，我会觉得六的面更高一些。但是因为我跟六也拿过很多次狼队友，然后六拿狼我也站错过很多次边，
六拿狼很喜欢把自己的队友往外打，就很喜欢打自己队友做身份，所以三就是当六打完三之后，不管六底牌是狼还是预言家，我都觉得三更像那张狼了。所以基于此吧，井下，我其实觉得井上九还可以，我再听听吧，我再听听。这个真的真的要更新更新。六十二的对跳不是一轮发言能凭我的实力听出来的，好吧？然后十二号，如果你是通灵师，你真的好好发发言，好吧？然后还有什么点让我想一想？可以哦，我觉得井上四是好人，因为四那个他说40%十二是预言家，60%是喜之郎，说中了我的内心，好吧？然后我觉得四井上发言是好人，别的没有了。我下一轮如果想起来还有什么遗漏的再补充吧。然后如果你是通灵师你可以好好发发言，因为我现在没有百分百战死，我只是觉得井上的确平心而论六发言更好一些，然后别的没有了，过了。十二号你要请发言。我不明白，就是为什么老是要我，你自己没有耳朵嘛，就是你是听状态的，你就我不用听状态，我给你来一首那个我状态法拉利，你还这状态你都认为高的是还是低的是，你先要告诉我呀，你是听状态的嘛，对吧？你的通篇发言说你是听状态的，然后你还 Q 了我说什么我真的不想回答你，能不能就不要 Q 我，不管你是什么，就是你是好人和狼，就是很我不想浪费时间在你身上，但关键我还是浪费了20秒在你身上，就是我很烦你，就像我直播间那些不挂牌子的弹幕你知道吗？那我就3分钟全部送给你嘛，你那么喜欢我聊你，那我就好好聊你。你说虽然一是长男的 CP 我也不需要验他平民那么开心，那和你跟5400肯定不一样呀。你小师赛的时候一说5400的 CP 找了橘子，你不是马上脸就变了吗，对吧？那我跟你不一样，所以我觉得验了长男的 CP 仇人的 CP 我肯定把他视为仇人那么验的呀，我当然不希望他站对边呀，所以我警察是反的，他不，首先我不验他，他都不一定站边我验了他更不会站边我了呀。然后其次，后面的内容是我觉得五六八是三个狼，因为你这局游戏你是好人，你肯定希望我会警察的发言像刚才那一轮拉你回头，因为你警察你是狼，所以你不希望我起太高状态，我也没有不会，因为我大概率是出局了，因为首先七十十一。就是十站边我的理由，因为七都没有站边我不是说我打你是狼啊，就是我简单的因为我要出局了嘛，我也其实我这个发言应该留在遗言说，因为七都没有站边我，七都分不清楚，你说你站边我都觉得有点怕，等我七那一票投出来如果投我就是五六七八嘛，这个局五六七八是正常的，我不能像每局像刚才那样，然后那个至于九号已经站到他鞋子底下了，我跟你说啥呀，我还要去舔他的鞋子挖个口。你说法拉利老师他弄不对的，法拉利老师他不是过来，就是你听得明白吗，他不是过来走逻辑或投对投狼的，他是过来投完预言家之后跟你说一下他为什么要投预言家的，他第二圈发言肯定比第一圈好。至于四号玩家说我40%，我觉得你说多了给面子了，基本上第三局机械狼和通灵师的板子我100%是狼，更何况我今天已经摸过一把预言家了，你说我40%已经说太多了，好吧。然后我认为五六八是三个狼，最后一个狼因为我位置上的发言我只能先点五六八，然后那个你们可以着重听一下五的发言，你们不能老是听跟雪儿好人你们听成狼，狼你们听成好人，所以你们也不用说这种说那种那么多的东西。然后那个叫什么，我听完就看完七的投票，然后莫志伟我再点一个狼嘛。我目前认为的狼是五六八，我说了八为什么是狼，五不站边我所以他是狼，八我说了为什么，十一你既然要我回答你那我就回答你好吧，我希望你能够接住，你别生气啊，因为你已经 Q 了我两轮了对吧，我希望我这轮的回答能够让你满意，我这状态你能站回来吗，啊加油啊，一号你自己看着办吧，我会投六号过了。发言的一号你要请发言。你站谁呀、啊、你井上站十二，我不知道，反正平民是发对的，按力度来说其实六号更大一点，我不知道你一会儿还要站谁，因为只是说力度啊，没有说同发言，因为六号认为三号是狼，三号已经明确说了，说一号是独立的好人，说二号也比较像好人，为什么三号是狼呀？而他说十号、十一号有可能不是很好，然后井下十二号，然后井号井下十二号就说
外置都是好人嘛，基本上都是好人，除了七能跟外置位产置换之外，五号、六号、八号是他定死了三个了啊。他就说八号为什么是了？那他说三号是好人嘛？六号说三号是狼，六号顶上说三号是狼，三号直接为六号一个退水啊。然后十二号为什么能觉得三是好人？然后开赛前，七号问我，你的项链多少钱？然后说怎么了？他说项链越贵，边越站得稳。我说行吗？行行行，我说今天站不对边，我回去立马买项链，好吧，立马换项链，就这把边站不对，我明天就换项链，好吧，就这样，我最后会投票的，我过了，我听六更新发言，他如果再留到我，我真的就会接受不了啊，因为全场都告诉了我，告诉六号我是独立的好人，然后十二号也不可能给他狼同伴，也不可能给他大哥发金水，这不可能的，所以六号我看他一会儿警徽流啊，我过了。二号呢，请发言。怎么说啊，买项链的时候叫上我，我都没项链。要的发现就是我站不站对边，反正赛后你们礼物要给我刷个项链出来，我是听懂了，太夸张了。那个某猪啊，某猪你自己看着办好吧，某发财，某发财，某猪你们自己看着办啊，我反正听懂了，不知道你们听没听懂。哎，其实我是有一些干货可以说明谁是通灵师的，但是我觉得这个说完之后就没意思了，你知道吗？所以我今天肯定是闷声发大财，我自己投我自己的，我不可能说，就是我这个干货说出来啊，这世界上不可能有一个好人站错边。这世界上都不可能有一个行站，都别说这个桌子了，对吧？你就是把其他那个班叫过来都不可能站左边。但是呢，我是不可能说的，因为这个说完了，首先是我的秘密武器，对吧？我赛后复盘的时候会说。所以如果大家想知道我的干货，赛后可以来关注一下我的直播间，我跟大家说一下，好吧？然后那个别人我肯定不知道呀，我肯定不知道，对吧？我怎么可能知道呢，对吧？因为不投票的七我也没听出来他是什么，投完票的八我也没听出来是什么，五还没听过发言，对不对？对吧？然后那个十二井上我觉得他像，但是呢六反手给我甩了个平民，一号人家都说我力度大，都说他力度大，那我能说他力度小吗？我也不能，对吧？我也不能，好吧？反正九号人家似乎是一个外置位公共的好人，对吧？公共的好人，你说你要去六号人家的鞋底。就是如果六，我是这么跟你对过话啊，好弟弟，如果他是个狼都不尴尬，他如果是个脚气狼就很尴尬，你知道吗？所以你自己琢磨琢磨好吧。然后但我也没说六一定是狼，我没说六一定是狼，对吧？因为这个东西说不好，我只能赛后复盘告诉大家为什么这个边我一定站不错，好吧。然后我是个好人啊，我过了。三号玩家请发言。我觉得十一号玩家是狼，十一号玩家说我这个位置作为狼是因为喜欢点身份，其实我拿好人拿狼都会点身份，但是我跟他做狼队友那局，你自己说我跟你做狼队友那局，我点长男谋师那个是我说你拍不出身份直接吃毒，所以那一局跟这局不一样，所以你拿数据库来打我，而且完全是打错的，所以你单方面这个位置起来是向我认狼的，但具体你是不是狼还不知道。然后十一号玩家你说了一个逻辑，你说你是倾向于站边六的，我警上也是倾向于站边六的，然后你打三十狼用了一个自己掰出来的发言，并且你这个位置说了一句话，你说你倾向于站边六，但是六号玩家这个位置起狼打三，你会有一个思考量是六号玩家喜欢踩狼队友，那你就不能倾向于站边六，你警上的这个站边就是不对的。然后还有你保四，四号玩家警上说如果这个位置十二不是冤家的话，他认为三是好人，可是你保四，四号玩家是认为三号玩家像好人的点，这是跟你上一把拿狼一样是越轮次保人的这个很像的一个点。然后我觉得八会进视角，八会进视角原因是因为七前置位我没有听出来，七号玩家说他不代表站边，但八号玩家是已经用票型发表了自己的站边理由，八是要站边六的，但是正常逻辑上来说八号玩家是应该锤七号玩家不投票的，因为八号玩家他觉得主观性六跟十二里是分清出来的，而八号玩家跟风七号玩家说了一句那你要再听听那我就再听听，可是你俩是一个是弃票的，另外一个是投票的，所以我觉得八号玩家会入视角，我觉得八发言会让我觉得有一点点会进来，我觉得九是好人，我觉得十号玩家还是挂身份，具体我还是没听太出来。然后一号玩家说，我觉得力度是二大，我觉得不是，我觉得肯定是力度肯定是十二大，原因是因为十二是给没发过言的人发了一张平民，而六号玩家是听完二的发言去发了一张平民，所以从力度上来说，我觉得是肯定是十二大的。但十二号玩家没有办法，你警上问一号玩家说，为什么这个位置起来，我如果发错了，你要告诉我。
那你让我怎么去解读这句话？就是等一会儿，然后出局发现你是预言家，一号玩家是机械平民的时候，你会告诉我，我井上不是法拉利，我不是告诉你了吗？是我给一号玩家递话，如果我发错了，我是变相想让他这个位置起来，跳个别的身份来冲，这是我的一个计谋。不好意思，我是一个传统的男人，我接受不了这样的太复杂的一个打法，好吧？我再听听。我觉得四是好人啊，我觉得四号玩家是好人。我觉得井下五八肯定是要开狼的，给六上票，所以我觉得这个票型里十二没吃到票，可能会拉低六的面。如果六是狼的话，六是个狼，八号玩家是个狼，十一是个狼，那外这边那个容错可能在30秒五七里面吧。然后如果十二是狼的话，我没觉得一是狼。但是六号玩家还有一句话说，他问说二号玩家我保留你是机械平民的面，但是他验一就是奔机械平民去验的，所以这个其实相互矛盾冲突的。我问一个问题 ，KS 是不是经常就是给你发军锐打你，越锤你越是像狼？因为他解上就感觉一直在打你这个点，好吧，再听一听，自己投自己的票嘛。啊，过了。四号再去翻页。嗯，倒钩狼的话就留给六号玩家点呀，因为如果六号玩家能点出那个位置，我觉得大差不差，那就六号玩家应该是了。十二号玩家井上是高兴的，井下不高兴了，是因为二号玩家学的是平民吗？十二号玩家是因为这个原因吗？又从井下这么悲伤啊？因为你看，哎，二号玩家十应该是你同伴对吧？十是你同伴，嗯，然后二号玩家是不是还是二号玩家很有自己的想法？他说他一定能站对这个边，不可能的。十二号玩家井下发言，他打的五六七八，怎么可能是通灵师啊？他打的五六七八，哎，那七号玩家选的七票，如果七号玩家是个好人，他发现五八是狼人，他会不会弃票啊？肯定不会啊，因为他要投好人的票啊。那说明五八在他们眼里是好人的，所以七号玩家怎么成立是五六，你只能打七号玩家知道五八是他同伴，他们两个反正会给六号玩家上票的，所以这个不可能，而且七号玩家也没给站边，所以我觉得十二号玩家点五六七八就不可，这个坑位就肯定不可能是通灵师了，好吗？然后而且井上呢，你看我给你打九局，你九局里面八局的状态是一样的，你不可能这一局改变的，你验了一个一号玩家验路为好人牌，你井上能这么高兴就只能是要骗他。井下呢，你觉得五六八七八里面肯定是大概率在你的对立面，那你就是有可能会不高兴，我觉得这才比较符合你摸狼的样子。你说我给你的那个40%多了，那就降到4.4%，我觉得你应该是满意的吧，十号玩家，好吧。但是至于还有一个狼人，我觉得让六号玩家找一找吧。还有什么吗？一号玩家我觉得不是我个人的，如果我没有站错的话，我觉得一号玩家呢不是十二团队的，然后十号玩家是十二团队的啊，然后十一号玩家保了我 X 吧，因为你的表情很疑惑，十一号玩家你的表情是疑惑的，对对对，现在好一点，刚才的表情就是又有点那个很像上局狼队友的那种表情，好吧，其他没有了。然后那个三二号玩家是只能是平民嘛，他有技能他也没什么用嘛。三号玩家我觉得还行的，好吧，要不然的话他在那个地方保我，我是狼人我完全可以打他的，对吧，我是好人啊。过了。五号玩家请发言。三不是想要站边十二吗？你怎么能觉得三还行呢？三号玩家打的是说井下五八一定开狼，所以他觉得那边像，那他说或者五七里面开个狼，都不懂哪来的视角。我觉得三号玩家是狼啊，但是我听四号玩家发言还能保三，但是四又站边六，就我没懂四号玩家是怎么听三的发言。三号玩家一直在攻击六，他说六号玩家井上什么说一是机械平民，奔验一是奔着机械平民去验的，但是又说二有可能做机械平民。可他那两段分别是分的两个不同的逻辑点在说呀，他是先说想验一觉得有可能是什么，后来看二号玩家说他保存二号玩家的机械平民的思考量，他不是说什么一二什么机械平民身份重了，所以三号玩家打六的点都是强大，包括力度你要说以这两个玩家的水平来说是差不多的嘛，但正常都可以，他前缀发一力度大，那六号玩家如果为狼那边是个真通灵已经发了一个平民了，他又给别人又能发出一个平民，那力度也大呀，长就剩三个平民了嘛，所以我觉得都有道理，这个不是站边理由，我觉得三号玩家打六的点都是强大，所以我不觉得三像好人。那四号玩家在这个位置保了三就有一些奇怪了，有可能三四是不见面的狼人牌，所以我觉得本来没进四的，但是四发完这个盐可以吃个宴吧。然后前面的话可能不好的就十吧，因为十也要说站边十二嘛。我觉得六号玩家是，然后
八是好人，我觉得九是好人，我觉得一号玩家也是好人，一根是一号玩家井下能反水那反正就是好人，二也是好人，我是好人，所以外置位的坑就那么多。七号玩家弃票的行为就不知道了，那就看看他这轮投谁吧。但是至少七号玩家弃票，十二号玩家就不能说七是好人，五八是双狼呀。五八双狼，七号玩家好人为什么弃票？他让两个狼投票嘛。七号玩家弃票只能认为他认为五八是好人，让两个好人去投票。他不可能认为五八是两个狼，让狼去投票。所以七弃票不就代表他认定五八是好人且能投给通灵师吗？所以你说七是好人，五八为狼就不成立。然后我信六号玩家，就听六号玩家归票吧，过了。六号玩家请发言。井下的话，我没觉得二号玩家会是机械平民啊。井上第一反应，因为他这边十二嘛，其实也是偏开玩笑什么的。最后，所以我很严谨的说，我保留他机械平民的可能性。井下，我觉得如果二号玩家是机械平民的话，应该在这个位置会直接去反水这边十二，不会搞那边神神叨叨的什么这样那的，搁那引流呢，是吧？都会，都是老主播嘛。你就短短播了一年，已经快赶上很多人多年的努力了，你挺牛的，好吧？你 nice 赢啊，我可以看你多少票投不投的对啊。你别等会儿投错了，你很尴尬，你能懂吗？真的很尴尬。PJ18 带着 PJ19 20什么干嘛的我都不知道的，一天到晚的。然后井，你别这样，你正常一点。然后井下我没有觉得一号玩家很像十二的同伴啊，就同伴我给的很清楚，不管你接的大狼小狼什么样，没有觉得你很像同伴，因为你基本啥事儿都没干，你真的是啥事儿都没干，你是纯混子，不是纯滑过去了。我的意思是，就你没有，因为你的确没有办法分清。我能理解如果你底牌是好人的话。然后我现在呢，我原本三号玩家发言的时候，我觉得是三十一出一个。十十二是两个，然后呢外瑞挤可能会挤到七号玩家，但是我觉得打到七有点不太公平，因为他没投票也没站边，我就说可能会挤到他，我严谨啊。但是四号玩家发言之后，我会觉得理论上存在三十一都好人的可能性。我说理论上你的发言，四号玩家你的发言我是不可能觉得你是好人的，你的发言一定是比十一更像狼的。你刚才说一，我刚才也说了嘛，说一二点跟十号玩家打我不能验一的其实是差不太多的。我验一，首先我没有验到他，我也没有说他是平民，所以不存在他是否为机械平民可能性。但是如果假设按照我井上的逻辑，比如说我们现在没有井下一轮发言，我验他是一个女巫，是一个守卫，是一个猎人，一号玩家是不是一定是机械狼？这是不是一定是机械狼？那个是小狼，一就是机械狼，所以这个我验他是没有任何问题的。然后四号玩家保三保的让我怪吓人的，因为你保三打的是十一，三号玩家井下站边我句句打的都是我，他站边我句句打的都是我，对吧？所以你保三我是不太能接受的，所以我才说了一个排除发言从格式上存在于什么，存在于四号玩家、十号玩家、十二号玩家是三个狼人牌，而三十一都是好人，三打错了十一，十一打错了三，有可能存在。所以我的警徽流怎么样，我会压三跟四的警徽流，正常来说可能四保三就不会放同一警徽流，但是因为这是大小狼不见面的板子，然后我刚才盘了第二种格式上存在可能性，所以我就验三验四，好吧？因为验出三是好人，四也是好人，十一号玩家才有可能是狼，是我想的。然后十号玩家你的发言基本上被十一号玩家已经打的都打烂了都，但是我没懂为什么你还觉得他有可能会是好人，因为这是大小狼不见面板子，他可以是大狼的，能懂吧？然后其他位置都点完了吧，九号玩家肯定是好人吧，不能一个狼人牌说钻到通灵师的鞋底子去，我觉得发狼发不出这种影吧，甭管他大狼小狼。然后八是好人，我觉得五也是好人，然后会投十二号玩家，我就验三验四。然后我先说一下，不管验到什么身份，除非验了狼我会不给他们警徽，其他验到什么我都会给他们，所以你们到时候如果觉得发现还有问题，你们去盘机械狼可能性，好吧？就这样，归十二过了。做完家发言结束，警长归票十二号，各玩家请做好投票准备，三、二、一，请出票。二号、四号、五号、六号、九号、十一号投票给十二号，6.5票，来不要动，小心。一号投给四号，三号。七号、八号、十号、十二号投票给六号，十二号玩家6.5票出局，请发表言。你以后像那种宝格丽啊、爱马仕啊、GUCCI那种代言人，肯定没你牛呀。你以后说京城大师赛谁住的房子好，谁就玩得好，那他们给他送套房子。他头次说的。四那发言肯定是狼了，这个不能再保你了，就再保你有点看不起你了，因为五六都打了你是狼，这个再保你。法拉利投的几？法拉利投的几？他投的几啊？我不知道，为什么要叫法拉利站边呀？为什么呀？为什么要叫法拉利站边？为什么呀？PJ18 说这个边踢
皮拉多的战队，他妈头十二，你是人啊你？你没事你自己一个人就一个人，为什么要带上提拉啊？提拉不玩狼人杀，你没事把提拉带上干什么？那打错靶了吧？那你为什么呀？所以七是好人，那他投错了，那不好意思，我打错你了，那还是台，那就是四五六是一吧？你投的六是吧？荣耀，我希望你是狼，那我就打你是狼吧，因为我真心希望你是狼，因为你是好人的话。我说一下为什么，我跟你解释一下，因为我出局了，因为我在我这个位置，如果你是好人，基本上我们就输了，因为后置位我认为是回不了头的，你因为我的金水是一嘛，二那发言肯定有，因为前景上退血了，三说我肯定不是，四说我40%，所以我只能在前置位找一个狼，我从来没有说过七在我的狼坑里面，我说七号玩家看完投票之后再那个，我也不是说什么，因为他们全篇的发言都是说什么状态，我一直笑。我没有想赢，我想赢我有想验的人，我验一我就是验平民挺好的，因为验出来他是个强神，他都无奈只能站我的边了，验出来他平民，你看他投的四毫完全正确，和我想的一样，你回顾他井上和井下的发言是不是和我意料之中，是不是井上我不是狼啊，你再验我投你把他投四，对吧？但是不管怎么样，项链肯定有了，因为你这样做对了，你以后去卖房子，房子之后再卖别的东西，你代言肯定比别的明星代言有用，你知道吧？恭喜你收获一根项链，但是比爱马仕要带钻的好不好？太离谱了，你来一次多一根，来一次多一根，你笑个屁啊！就这样读一下六吧，赢是赢不了了，我但是我就是刷新一下嘛，我愿嫁，那我打错你我也解释了，我再差不多就这样，我消耗玩家预言结束时候发动技能5 4 3 2一，天黑请闭眼。你就是我的风景，云高风轻，不走下去，停在这里。守卫请睁眼。提醒了剑鸟守护玩家。全部是你微笑的表情。一路过很多城市，一路看很多人群，匆匆忙忙地在星辰里睡了又醒，飘忽不定。守卫请闭眼。这也是一种麻痹。狼人请睁眼。狼人请选择击杀目标。直到我看到了你莽莽撞撞靠近，每一个细节都牵引我放下行李，让心自然的休息。你就是我的风景，云的风景，不走下去，停在这里，视线里都是你，全部是你微笑的表情。海洋悬崖变平地，伸出森林，一整片的森林，你在树荫里的生命，因为有你，我一层透明。就是我的风景，总是偷偷的看，想要跟着你的身影，遇见山川作伴，能否参透的时间到未来以后，我们彼此的执念都抛在脑后，你的爱人面前的悬崖都变成平地，别人无法比你，更别说成为平地，甘愿为你付出我所有真诚的心意，为了你哪怕需要我放弃一切名利，不想眼泪成为战利品，没有人能代替你，不在乎别人否定，在每次见到你的思念里黑夜又绕了几遍，时间早已冲刷黑白的底片。狼人确认起闭眼。机械狼请睁眼，借你的带刀状态为，请选择击杀的目标。机械狼确认请闭眼。女巫请睁眼，借该号玩家被击杀，使用解药请给出手势，使用毒药请给出号码。女巫确认请闭眼。通灵师请睁眼，请选择长烟的目标。通灵师确认请闭眼。机械狼请睁眼，
请选择技能发动的目标。机械狼确认请闭眼，猎人请睁眼，请确认你的技能状态。猎人确认请闭眼，各玩家请整理表情。三二一，天亮了。所以双死死亡顺序播先后，五号、八号倒牌没有遗言，是有发动技能。五四三二一，五号、八号请离场。警长决定警总或警方发言。四号或七号，四号玩家请发言。这是一个什么情况？五号玩家、八号玩家倒牌。我先讲一下，我昨天听十二号玩家的遗言，我都没觉得他像哎。而且三号玩家，我个人，因为我听到的是我站边的是六号玩家，对吧？三号玩家是不是站边的六号玩家？他有说过十二号玩家不像啊。他打过六号玩家，但是他说他要听六号玩家发言。他在高智位认为四号玩家是好人，我怎么可能不认为三号玩家是好人呢？为什么会遭到质疑呀？啊，我觉得，哦，六号玩家选择自保，六号玩家是否移交警徽？六号玩家选择撕掉警徽，本局警徽流失。天黑请闭眼，五四三二一，七号玩家请离场，本局警徽流失。四号玩家选择自爆，天黑请闭眼。
守卫请睁眼，继续的剑鸟守护玩家。我们会在某一天相遇，可能窗外正下着雨，会是谁先开口，最近过得还可以。守卫确认起闭眼，狼人请睁眼，狼人请选择击杀目标。可能是想再引起你注意，怎么七月的风闯进怀里都像冷空气，原来是没有你。导光校色马为狼人请确认，狼人确认起闭眼，机械狼请睁眼，借你的带刀状态为，请选择击杀的目标。你的世界只是一切，浇灌我思绪每天里。机械狼确认请闭眼，女巫请睁眼，请眼干好将被击杀，使用解药请给出手势，使用毒药请给出号码。女巫确认请闭眼，通灵师请睁眼，请选择查验的目标。通灵师确认请闭眼，机械狼请睁眼，请选择技能发动的目标。机械狼确认请闭眼，猎人请睁眼，请确认你的进动状态。猎人确认请闭眼，玩家请整理表情。三二一，天亮了，昨夜平安夜，本局请回流失。随机由九号玩家开始发言，十号玩家做好发言准备。感谢一下这个冬天兔星星偷子大福，感谢这个冬天小苏子想让你喝水都喝不来，感谢这个冬天猫咪有心事，感谢这个冬天都给我去听啊。那个不好意思啊，我先从老人的鞋子里出来一下，我真站错了。然后我是平民牌啊，平民牌。现在是场上剩最后一只狼人牌，也不知道他是，反正他不是，他是大哥也不是什么能追轮子的大哥嘛，因为五号被读出去也有可能是大哥牌嘛，但是场上剩最后一只他只能开一刀的狼人牌啊，因为是他，我们也有好消息，砍出了平安夜，我不是守卫，我也是平民，我也不是，我只是一个平民。说一下吧，我这个我认为我找的 PK 对象是十一号，我会跟十一号 PK， 因为十二号是已知的这个通灵师出局，一号玩家投四票型上不太能做狼人，二号玩家故弄玄虚，而且他也站过十二号，且接的二号六号玩家的金水比较像洗头金，所以我觉得二号玩家也不太像。然后四号玩家是已知自爆的狼人，他保了三号，然后六号玩家需要验三，然后打三十一有可能是两好人，然后四有可能是狼的，这样的情况是有可能想拉三号的票，所以我认为三号玩家也是牌了。你是呢那个第一天井下就直接站边真通灵师的，所以你也排了，所以我找的 PK 对象是十一号，因为当天投到十二号头上的票有六票，我认为错的票是现在投十二还活在场上的一个就是九号，一个就是二号，一个就是十一号，我不认为二号是狼，可能我的找的 PK 对象就是十一号，然后我自己的身份就是个平民牌，我把我认为的狼人已经说了。至于为什么站错这个边儿，我回去复习一下啊。但是我觉得我这个是真的是坚定自己站边我才发那个言的，并不是因为我是狼知道他是我队友我这样发言去坚定，我只是想坚定一下自己的站边，因为我听井上的发言六跟十二的确是六号发言比十二号好，我认为啊。然后呢现在已知结果六号是自爆的狼人嘛，那就是我站错了。但是我不是六号玩家的狼队友，因为我认为可能是我站错了边，所以六号玩家团队的牌都在保我是好人，比如说这样十一号，比如说六号玩家他也主动刻意的去强调了九号玩家可能是好人，然后五八双死肯定是八吃刀五吃毒嘛，这是因为肯定的。而且对之前对于八号的点评，八号发完言我也说八号玩家我不觉得你特别像狼，这是我对前这位发过言的点评，别的细节还有什么能体现我是好人，那我就是一个阳光的好人，阳光的好人就是好人。然后如果我找的是十一啊，我可能在二十里面，因为肯定在投匪票里面人找狼嘛，如果投了十一真的没结束的话，那可能最后一张狼就是二号牌，那可能就是狼狼金，但这都是后话，但是我觉得十一应该是最后一张狼，所以我会投十一啊。过十号呢请发言。
我在狼队的视角里是明的，所以我挑啊，因为昨天晚上砍肯定是砍的我，我昨晚上自首了，所以我必须要跳出来啊，今天自首不了了。第一天十二出局了之后，我觉得他们不会来砍我，因为他们如果来砍我的话，我死了他们狼坑凑不齐，所以那天我去守了七，我去守了七。第二天我是选择空手，因为我感觉他们会把七号先给砍死，因为我觉得他们肯定不管是冲着七有身份还是冲七分狗刀，把他要把砍死，所以我又搏心态，我又空手了一轮，因为我就想的是这个轮次我能自首。那我现在聊一下我自己的逻辑啊，首先是我个人感觉可能是场上有小狼在，为什么？因为四六自爆的时候都没有提供信息说十号玩家是守备，至少得说一下吧，对吧？所以我觉得五号玩家有可能是被堵走了大哥。那现在就这么想啊，如果说五号玩家是个机械女巫，把八给堵了，八是个猎人被堵了，七是那天守了个平安夜，所以他们追刀把七给砍死了，这是第一种可能性啊。所以我感觉，我个人感觉场上可能有一张小狼牌，要不然他为啥不传递信息呢？还是只有晚上小狼，就是比如说少哥还有圈圈他们晚上交流的时候说了十号玩家是守备把他砍死，那他白天的时候大哥又不知道，他只是打了个十十二的狼坑，我大狼有这么强大的能力 get 到吗？我说一下我的顿悟，就是第一天我觉得十二死了他们不会来砍我，我觉得他们有更想处理掉的人，他们可能更想处理到七，所以我把七给顿住了。第二天我就选择没手了，因为我觉得他们既然要砍应该要把他砍活活砍死，然后第三天我自首，所以今天我没办法自首了。如果后置位现在十一还有三吗？还有三和十一，如果你们不跳墙，那八就可能是机械女巫堵走的枪，如果你们跳墙的话就把另外一张给下了，我个人感觉是十一啊，因为法拉利他不是投的是对票吗？然后嘴大叔叔，你不是说你有特别强大的站边理由吗？你给我说的一愣一愣的，怎么个情况呀？我个人感觉是十一啊，而且十一的票型来说的话也是不管，首先我只是自己聊了，我感觉场上是小狼的格式，但如果场上有大狼的话那没办法，我只是自己说我可能会这轮下十一号玩家，好吧，因为我觉得有小狼，要不他们怎么知道昨天晚上要刀我呢？他不给大狼传递一点点信息吗？好吧，嗯，别的信息没了，我可能会下十一，我是守卫，如果没枪的话就这一个轮次了，我过了。十一号玩家请发言。哦，我底牌是平民啊，那站错边就表水嘛。我先说一下为什么最后还是投了十二的那个心路历程，因为虽然在末置位六发言的时候我有在想，其实我那个位置如果不投他我好像在疑似狼坑里，但他最后那个点有点打动我，他说有可能大小狼不见面，所以狼和狼之间不认识在互打或者说在互保。我说几个我不是狼的点吧。我井上保错了四，我保错了四号玩家之后，四号玩家如果跟我形成狼同伴的话，他那个位置没有必要反过来打我，就是四号玩家如果跟十一形成狼同伴，我已经保过四，四号玩家就要么顺势把我保下，要么就不聊我。我其实说实话，三投了对票我都没有放下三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在那个位置我作为一张好人牌，我底牌是张好人牌，我保了一张狼人牌，打了一张如果底牌是好人牌的牌，他为什么要拉着三的手去打我？他完全可以拉着我的手去打三，因为三那个位置是要站边十二的，而我是要站边他狼队友的，所以在这个位置我没有放下三的原因只是因为基于四号玩家在这个位置打了我然后去保了三，所以我当时是没有放下三的，但是因为三上的是正确的票，所以我没有办法就是在这个地方认死。九号玩家我说实话，他那个发言不太能像狼人，他都说要钻到六的脚底板了，我不觉得一个狼能发出这样的言，尽管九号玩家这个位置要找我扛推，但是我觉得因为一号玩家你是金水嘛，你可以在后置位评判一下如果他是狼能不能发出这样的言。我说实话我到这一轮没有确定的目标，因为在我的视野中二九都是上匪票的，跟我一起上投匪票的，我能做到的只是表清楚我的水。我井上发言的时候我说过，我说我认为你是好人的原因是因为我那会儿听三像狼，因为三跟我拿过好几次狼队友，包括他拿狼的时候我听过好多次，他很喜欢隔空要身份，就他很喜欢压榨外置位的人的身份，因为他其实敏神蛮强的，所以他井上空要你身份的时候我说尽管你跟我站边不一样，但我没有觉得你是狼人，这是我井上保你是因为我觉得你跟三不认识。
那三有可能是我打错的牌，有可能是我打错的牌。如果三底牌是好人的话，我底牌是平民，一号玩家底牌是金水平民，二我现在不能，就是二九会产生我就是心目中的疑似狼坑，因为平民坑已经够了，平民坑已经够了。我们现在场上就当一狼来打，因为十号玩家发言有一个我觉得很有道理的地方，在于昨就是第二天起来的时候，圈圈其实是有点懵，他说为什么五八双死，很有可能的确是刀了七之后，然后一个机械女巫毒了八号玩家，是我觉得你盘的这个逻辑是有可能的，因为圈圈当时起来是有点懵的，他说为什么是五八双死，然后我对话一下后置位的牌，就是金水，我希望你分不清就拉 PK， 然后我再对话一下三号玩家，因为你现在投的是对的票，我是投的匪票，但是我因为我是一个好人，所以我跟你说一下我怀疑你的点。那如果你是好人，如果你这个位置没有完全认下我，请你拉个 PK 好吗？请你拉个 PK， 然后我再聊一聊为什么我底牌是个好人。然后上错票是我自己的问题啊。我也说了，我井上说了，我说12和6的发言，我觉得12有可能是预言家，那他是预言家，他那个发言的确没有想让一号玩家站对边的感觉，因为他那个发言就说什么一号玩家身份如果发错了怎么怎么样，就是我说实话，我作为一个外置位的好人，我真的没有办法站边12。然后井下我跟他对话完之后，他跟我说了半天什么什么橘子五四零零，我说实话全是在打心态，我也没有真的觉得哪儿，虽然六聊的也就反正最后是我的问题啊，站错边是我的问题，我只能说一下我当时为什么投错的心路历程。一号玩家请发言。可是最后十二号出局的时候说六号，你为什么要交三号站边，你为什么还觉得三是狼，他最后点的狼坑是四五六十一啊，四五六十一，不知道三是什么呀，三有可能是猎人，看他跳不跳了，不知道。十一唯一的好人面就是你没跳守卫，你唯一的好人面，对吧？因为你如果不确定八是不是猎人走的，虽然六号在狼队嘛，你们晚上可以沟通。你那个位置是狼，唯一的好人面。那二号十二号保了二号，保了三号，保了九号，他对九号的对话是：九号我不可能去。狼的鞋底去舔你，他是这样说的，九号对吧？那九号是狼，六号也是狼，捞九号干什么呀？反正他最后点的狼是四五六十，四五六十一。嗯，如果光听完九跟十一的发言，可能觉得是十一。再听一下三号，我没觉得三是狼，没觉得三是狼。三是狼干嘛呀？十二问三号你投的谁？三号说投的十二。那三跟六是俩狼干嘛呀？没有必要呀，是吧？对吧？他刚才场外出去的时候，十二问了一下三号，他说那个你投的谁？三号说投的十二号，对吧？他要是投的六号，他就大大方方说投的六，他这个狼肯定就不希望十二号点他，还跟十二比一下干什么？听下三发言吧，反正十一不找九扛推，你找三扛推，三是投对票，因为十二也没说二是狼，说二的站边理由，我想听一下，学习一下站边理由，因为我真的没分清，所以投四，我就听四肯定是狼，我是承认没有分清，你是有自己分清的办法，所以很容易让我别人怀疑到你嘛，对吧？因为你有自己定身份的方法，然后你还投的十二号。哎呀，别的没有了，过了，最后投票。二号再次发言。那个，确实是投错票了，但说实话，这六十二的发言对比，井下那一轮，我觉得投错好像也不能全赖我，也确实也不能全赖我。我发言的时候，我其实话里话外都是站边十二的，因为我对话九号，我说你是全场公认的好人，我说你别去，你钻人家狼人鞋底下，是个狼就尴尬了，别是个脚气狼就更尴尬，对吧？我其实跟九号有过这个对话，你们应该听得清。不是，我觉得十一号玩家你可以交牌，因为三号玩家肯定是猎人，肯定是猎人，因为都说五号玩家是什么机械女巫毒的吧，他不可能去毒猎人嘛，对吧？毒猎人干嘛？对吧？他要么奔着女巫毒，要么奔着守卫，他不会去毒，所以这边肯定有个猎人在。你推了九或者推了我，你还是输没有用，对吧？因为守卫在，所以不是不可能让十一号玩家用同样的方式连赢两局吧，对吧？我的那个站边。我发言的时候，其实我是想站边十二的，而且理由特别钢铁。我也不知道怎么听着听着，让六洗了脑。这个人是真的狗，弄不了他，你知道吗？确实发言好，没办法，对吧？墨汁发言好，没办法，对吧？然后，今天就出一下十一吧，好吧？因为也没，我就出十一结束了，好吧？也没有什么好说的，对吧？然后，
我的那个站边，我现在想想，如果我当时仅限用了这个站边理由，六号玩家只能自爆，确实只能自爆。我很后悔我没说，刚才也没说，现在我就不说了。赛后你可以跟我连麦，我告诉你好吧？你可以跟我连麦，我告诉你，巨钢铁无比，巨钢铁无比。但我也不知道怎么自己脑子就抽抽了，对吧？但是我至少我发言的时候我是劝九号的，我说九号你别去站六号玩家的边，这个是大家都听到了，好吧？所以我不可能是狼，好吧？然后投一下十一吧，过了。三号玩家请发言。我觉得这局游戏得赢才能去后赛后分享，对吧？然后这局游戏打着打着都输了，我觉得就不是太好。所以如果任侠二号玩家的话，你得今天的发言就得把你的那个压箱底的那个巨钢铁的东西说出来，才能坐实你好人的身份。你现在还藏着掖着不坦诚相见，我觉得就很难。归票肯定从二十一九里归，从投匪票的里面。你们还怀疑我三，还在说我是猎人身份。然后我想想，九号玩家我很想认九号玩家是好人，因为第一轮我很想认你是好人啊。但是数在下能力有限啊，因为你仅下第一轮的发言，就这一轮的这个发言，我觉得基本上是把场上的形势说了一下。但是我很想听到你为什么能投错票，因为六号玩家警徽流先三后四，其实基本上等于炸的警徽流。在他视角里，他的逻辑是四号玩家如果是狼，三跟十一都可能是好人，那他的逻辑基点就是验四，而他逻辑先验三再验四，四是锦上顶下两轮都保我三的，所以验四定格局。然后这个游戏他的发言先三后四肯定就是很炸的。然后我觉得是九号玩家这一轮我觉得还可以打，他说要投十一嘛，其实你可以根据十一的紧张的发言延展，因为十一紧张起来是空给四号玩家递话，然后说四号玩家你是好人的，所以我当时的视角里有十一号玩家会不会是双刀狼这个概念。虽然我这个版子打的少，但是能分析的还尽量分析一下。但是这个游戏如果五号玩家为狼，我觉得九最拉低的面就是笃定五是狼走的，如果五号玩家不是狼场是有两狼结构的，然后五号玩家如果是狼走的，那么十一号玩家为狼为双刀狼是不会砍出单平安夜的，所以十一号玩家五是狼十一双刀狼这个概念又不成立。我觉得如果能认九号玩家好人就得从六的嘴里认。其实我们听回忆一下四跟六的发言，四号玩家曾经说过一句话，说三号玩家一直在保我，我打他其实有点不太讲道理。这句话其实挺像是狼起来对话好人的，六号玩家对话了九一句话，说九号玩家你一直这样发言勾到鞋底子里，类似于这样一句话，他说他很难打你。这句话我其实觉得如果你是好人，我只能从这个点去出发。十一号玩家一直在解释这个游戏他跟四号玩家不共编是因为什么什么这个那个，然后我觉得这个游戏板子是分大哥跟小狼的，所以你说共编不共编就是你保他他打你，其实是视角见面不见面的，你也不用这么看着我。我觉得今天肯定是二十一更优先一点啊，九号玩家我希望你是好人，那二十一里投呗。然后我是平民啊，三十秒，然后别老说我是猎人。二十一里头，而且六号玩家给出三跟十一一定是好人，三跟十一讲的故事都不一样，讲的那个什么敏石的那个故事都不一样，所以他俩里面一定是有狼的。然后我再分享一个，我觉得二跟十一是稍微有一点点做作，因为守出来平安夜，十一号玩家然后这样，然后二号玩家投完票之后就觉得自己站错边了。我觉得我从这样的话，如果把你俩认下来，我觉得太难了，而且。如果你俩是好人的话，这样的动作其实是不给狼空间的，所以我觉得。三家发言结束，本局请无聊师，玩家请自由投票。三、二、一，请出票。二号、三号、九号、十号投票给十一号，十一号投票给二号，一号玩家弃票，十一号玩家高票出局，请发表遗言。那个站错边是我自己的问题啊，然后被扛推也可能是我自己聊得不够好吧。你如果把九号放下了，我就只能出二了，因为我在我那轮发言我没有听过二三的更新发言。我说了我井上为什么没有放下三的原因，是因为你看现在已知十是守卫，三是不是在空压榨帮狼人找守卫身份，所以我当时觉得三不好。而且我没懂为什么我在我的视角我没懂为什么我保狼要打我去保一个好人，就是保一个我打的好人，且三那个发言井上井下发言其实有蛮多人点过他的。然后我当时九打我都没有打回九的原因，只是因为九号玩家他说我什么就站到你脚底板去，我觉得这不太能是一个狼人发出来的言，就是说句实在话稍微有一点点赖，就是我感觉是赖出来的好人，就没有办法，所以我那个位置打不了九，我觉得九不是，那我九不是我视角没有听过二三的发言，我只能进二三。然后我听了三的末置位发言，我觉得三应该是好人，可能最后那狼是二吧，因为三如果是个狼的话，他其实
十一九随便推，他不需要分析一大堆有的没的，那我觉得只能是二了。二就是一个井上井下在装的好人，这装的狼人，说错了。然后如果这把九是那个狼的话，那只能说的确我回去再复盘一下吧。然后站错边是自己的问题啊，那个王哥其实发言挺好的，好吧。十一号玩家一人结束，受发动技能，五四三二一，天黑请闭眼。守卫请睁眼，继续的进，你要守护玩家。守卫确认，请闭眼。狼人请睁眼，狼人请选择击杀目标。小方说号码为狼人请确认。狼人确认，请闭眼。做玩家整理表情，三二一，天亮了。佐野十号玩家倒牌，游戏结束，狼人阵营屠神获胜。二，屠神，我是机械女巫，守了两个平安夜出来。八十猎人是吧？对，我以为八十女巫呢，就差一点点，就差一推啊！守的贼牛逼，守了两个平安夜，嗯，差一点没了，差了十一里头。好吧，好人惜败啊！我们给各位大木老师来复下盘。本局游戏：机械狼通灵师版型，通灵师十二号，女巫七号，猎人八号，守卫十号，机械狼五号，狼人二号，四号六号，平民一号三号九号十一号，守夜守卫守护十一号，平民狼人击杀一号，平民女巫要救起行人平安夜。通灵师验证一号玩家为平民身份，机械狼人模仿七号玩家女巫，本局游戏为机械女巫。上井环节：六号悍跳狼获得警徽，第一天白天，十二号通灵师被公投出局，入夜守卫守护七号女巫，狼人击杀七号女巫，行政平安夜。当夜机械女巫毒杀八号猎人，女巫毒杀五号机械女巫，五八双死。第二天白天，六号狼人选择自爆，入夜守卫空过，狼人追刀七号女巫。第三天白天，四号狼人选择自爆，入夜守卫十号选择自首，狼人击杀十号，形成平安夜。白天十一号平民被抗推出局，入夜狼人选择追刀十号玩家，游戏结束，狼人阵营获胜。好，各位正在收看到的是京城大赛第十三季星河漫游，本节目由泛蓝冠名赞助播出。在明天中午的1:30的时候，在我们官方直播间啊，京城大赛可以在抖音上搜索京城大赛这个关键字啊，会有我们的宝宝赛的播出。晚上的7:30在我们的直播间依然还会有京城大赛陪伴各位，希望大家明天都可以准时收看，在明天的直播间里面依然期待看到各位的身影。节目的最后再次感谢泛蓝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泛蓝视频狼人杀，在家也能玩面杀，半星随心配，欢乐多一倍。明天再见喽，祝各位晚安，拜拜。